这个女孩刚刚收获了爱情，可她却哭了。从小成长环境的原因，致使她向往爱情的同时又畏惧爱情过后所带来的伤痛。这天露西将她带到自己的密室，里面挂满了她这些年的摄影作品。杰克翻看图册时见到一棵树，还记得在学校同学和老师看到这个作品都很是不解，而身为行外人的杰克立马就懂了露西想要表达的东西。 It's an allegory for something, technology co-opting our natural environment. 得到了理解与认同的露西将照片送给了杰克，可两人谁也想不到这张照片在不久的将来间接地要了杰克的命。送他回家的路上，露西吐露心声，自己出生后就没有见过父亲，母亲换丈夫的频率很高，直到嫁给现在收养她的继父就不知所踪了。后来因为年龄小的问题，法院将她判给了一个陌生的寄宿家庭中，直到成年后又回到了继父身边。一旁听着的杰克内心深感同情，闪烁的路灯将两人悲伤的情绪打断，可能是有了爱情的滋润，露西开始对家里那两个熟悉的陌生人有了交流。他们约定好了出远门旅游，乘船滑到宽阔的湖面，躺下身体感受着仿佛不会被打扰的幽静。可杰克的一句话打破了这美好的氛围。 I love you, Tessa. 本是人人听了都会欣喜的情话，却让他的脸色异常难看。这次的旅游就在两人的心情复杂中结束了。几天后，杰克带他认识了自己的摄影朋友，希望可以帮到露西。可当露西看到墙上的作品时，他的脸色出现了变化。这不正是自己送杰克的照片吗？ I just don't want anyone looking at it. Can you please take it down? 在他的强烈要求下，男人将照片从墙上撤去。看到露西如此生气，他立马解释自己只是想要帮助露西找回自信。Just give it up. This is you can't fix everything. Some things are just beyond repair. Is that why you won't say you love me? 两人不欢而散。很快，露西冷静了下来，决定去找杰克认错，并说出那句他迟迟不敢说的我爱你三个字。但还没说上几句，好友就过来报喜，杰克俄勒冈州大学的申请通过了。露西听到这些后转身离开，杰克紧忙跟上解释他的父亲得了重病，需要自己去俄勒冈州照顾，所以就决定转学去那里。可露西却认为这只是杰克想要离开自己而找的借口。 Yes, my dad needs me right now. You don't understand about family because I don't have. 他们又一次的不欢而散。一周时间过去，杰克托露西的好友传话，他今晚就要离开了。露西望向地上的电影海报，将大门钥匙给了好友，飞奔向外面。几天的沉淀也让他明白了，杰克的初心并没有错，一切都是因为自己的懦弱。他在一个路口拦住了杰克，也终于将那句话勇敢地说出了口。I love you. 可就在两人拥吻时